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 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各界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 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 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and 菲律宾南安同乡总会 Philippine Lam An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观众朋友们，大家早上好，这里是菲中新闻台 Cntv， 今天是12月12号，星期四，我是 Candistan 陈静瑜，让我们看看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Here's the latest news. Last December 10, Chinatown TV and the Vision of Fujian Group, led by the Fujian Radio and Television Administration, visited the Chinese Ambassador to the Philippines, Huang Xilian. 12月10日。菲中电视台及视听福建广播电视代表团一行九人赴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馆拜会新任大使黄希莲。President Duterte announced on Tuesday that he will no longer extend martial law in Mindanao after government forces succeeded in weakening terrorism and extremist rebellion in the region. 总统府周二十号表示，杜特尔特总统将于12月31日戒严令到期后停止在棉兰老岛实行戒严。Presidential spokesperson Salvador Bonello on Tuesday said, Jose Maria Sison and other negotiators of the National Democratic Front of the Philippines will not be arrested should the peace negotiations resume in the country. 总统发言人 Bonello周二十号表示，如果该国恢复和平谈判，将不会逮捕非共创始人施顺和菲律宾民主阵线的其他谈判人员。Six people, including a police officer and two suspected gunmen, were killed in an hours-long shootout that unfolded yesterday afternoon in Jersey City, New Jersey. 美国新泽西州泽西昨天发生枪击事件，目前已有至少六人遇难，包括一名警察重弹不治。警方正在追捕一名潜逃的嫌犯。详细报道广告之后马上回来。Don't change the channel， 请不要转台。Mababli for on CNTV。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旅菲各校友会联合会 Overseas Chinese Alumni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and 菲律宾校友联总商会 Philippine 校友联 Chamber of Commerce. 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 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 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 Orient.这里是菲中新闻台总部，早安，我是 Candice Dan 陈静瑜，首先带您关心今天的国内重要新闻。Last December 10, Chinatown TV and the Vision of Fujian Group, led by the Fujian Radio and Television Administration, visited the Chinese Ambassador to the Philippines, Huang Xilian. 12月10日菲中电视台及视听福建广播电视代表团一行九人赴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馆拜会新任大使黄希莲。福建代表团团长、福建省广播电视局副局长张明生向黄希莲大使介绍在菲律宾举办视听福建2019菲律宾中国福建电视周的情况，以及福建、泉州与菲律宾的广播电视合作交流情况。
菲中电视台台长施玉娥向黄希莲大使介绍菲中电视台18年来的历史和几个重要项目。他表示，菲中电视台创台宗旨为弘扬中华文化，宣传一带一路，服务菲律宾华人，以及把中国的优秀影视作品带到菲律宾呈现给当地观众，让菲律宾人对中国有更好的了解。黄希莲大使充分肯定开展菲律宾中国福建电视周的做法，以及对菲中电视台的工作给了积极鼓励和支持。他表示，菲律宾华人华侨与福建，特别是泉州，有着深厚的血脉渊源，不单单是血脉亲戚，更是文化上的亲戚。希望福建能进一步发挥地缘、血缘、文缘优势，通过广播电视这座桥梁，促进文化交流，加深了解和友谊，推动两国的友好交往。双方表示了加深合作的意向。黄希莲大使表示，将对福建、泉州与菲律宾媒体的进一步合作给予支持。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馆参赞谢永辉、福建省广播影视集团副董事长杨国和、菲律宾菲中电视台副台长庄玲玲、菲中电视台副董事长蔡南中、泉州广播电视台代表等参加会见。CNTV 综合报道。President Duterte announced on Tuesday that he will no longer extend martial law in Mindanao after government forces succeeded in weakening terrorism and extremist rebellion in the region. 总统府周二十号表示，杜特尔特总统将于12月31日戒严令到期后停止在棉兰老岛实行戒严。据飞龙网报道，总统发言人班尼洛说，总统在与安全和国防顾问进行讨论及评估之后做出了这一决定，因为恐怖主义和极端主义叛乱势力的减弱，其领导人被军警制服或自首，以及犯罪指数的下降，都是其中考虑的因素之一。总统周一在总统府与非军方和非国警官员举行了联合指挥会议。班尼洛说，总统对安全部队维持缅南老岛的和平与安全的能力充满信心，因此无需延长自2017年以来一直实行的戒严令。总统府官员补充说，总统的决定显示了他如何应对实地局势。尽管在缅南老岛反对戒严令的声音很少，杜特地于2017年5月在缅南老岛宣布戒严，以制服试图控制马拉威市与国际恐怖组织伊斯兰国有关的马乌地组织。国会最初给予60天的戒严令，应总统要求，国会批准将戒严令在该地区延长3次。 CNTV 综合报道。Presidential spokesperson Salvador Bonello on Tuesday said,José María Sison and other negotiators of the National Democratic Front of the Philippines will not be arrested should the peace negotiations resume in the country. 总统发言人 Bonello 周二十号表示，如果该国恢复和平谈判，将不会逮捕非共创始人施顺和菲律宾民主民主阵线的其他谈判人员。据飞龙网报道，非共创始人施顺在周一的电视采访中表示，他们不会受到军方的控制和监视，因此班尼洛做出了保证。班尼洛在总统府的新闻发布会上表示，如果你诚心要谈，那么在哪儿进行谈判都没关系，毫无疑问，我们不会逮捕任何人。八月份，施顺和其他30多人因2006年在莱特省发现的一个万人冢而被马尼拉法院下发逮捕令，据称该墓葬着1980年代被新人民军屠杀的受害者的遗骨。1987年与时任总统克拉松阿基诺的政府和谈失败后，施顺逃往欧洲，此后一直留在荷兰。上周在总统宣布和平谈判永久终止数月后，杜特地下令劳工部长贝洛飞往荷兰与施顺对话。警方和军方都表示支持总统与非武装部队做出的决定，称其致力于全面和平，体现了我们的人民渴望已久的愿望。
但是在当天早些时候，施顺表示相信杜特地政府对恢复与非共的和谈并不是真正感兴趣。CNTV 综合报道。The Supreme Court and Bank has approved the live coverage of the promulgation of judgment of the Maguindanao massacre scheduled on Thursday, December 19. Supreme Court spokesperson Brian Kitosaka said on Tuesday. 最高法院发言人 Brian Kitosaka 在周二表示，最高法院已经批准了在12月19日周四对 Maguindanao 大屠杀案的宣判进行现场直播。据《世界日报》报道，在周二下午的一次新闻发布会上，霍萨卡表示，法庭内只允许使用国家电视台 PTV4 的两台摄像机，其中一台摄像机拍摄法官、法院工作人员宣读判决结果，另一台摄像机拍摄案件当事方，两部摄像机仅拍摄广角镜头，所有媒体机构，包括外国媒体都可以转播 PTV4 的报道，只有最高法院准许的媒体才能够进入位于新精神兵营的监狱管理和刑事局大院，他们都会留在一个媒体室中，并通过 PTV4 提供的视频信号来旁听宣判过程，任何记者都不会被允许进入审判庭，手机、摄像机以及任何录音、录像设备都限制使用，在宣判之前、期间、之后不允许采访。然而，霍萨卡表示，法院正考虑安排一个采访区。他说，出于安全和空间有限的考虑，我们不得不限制可以进入法庭的媒体人员的人数。我们想要确保宣判过程的有序性以及法庭内应有的礼仪。他透露，预计那时法庭内大约会有400人，包括被告、受害者家属和他们的律师。为了让人们能够知晓判决结果，一份副本将会立即被上传至最高法院的官方网站上。霍萨卡表示，该判决现场直播的最终指南将于本周末公布。CNTV 综合报道。New coaches for the state-owned Philippine National Railways have already arrived in the country from Indonesia. 非国家铁路订购的新车厢已从印度尼西亚运抵该国。据飞龙网报道，菲律宾政府此前向印尼订购37节车厢，目前已有6节送抵菲律宾港口。这6节车厢将用于马尼拉市杜杜曼站至达义市 FTI 站以及马拉文市至 FTI 站的火车路线。交通部表示，剩余的列车车厢将在2020年2月份前送抵菲律宾，这将以4节或5节车厢进行编排。从12月16日开始，预计菲国铁各站点的到达间隔将缩短至45分钟。一旦所有列车被部署到铁轨线路，这有望将非国铁的客运量从现有的4万人次提升到 14.5 万人次，等待的时间有望进一步缩减至20分钟。本月早些时候，非国警也将来自日本的列车部署到线路运营中。 CNTV 综合报道。休息一下，广告之后菲中新闻台马上回来。Don't change the channel. Coming up next. 6 people, including a police officer and 2 suspected gunmen, were killed in an hours-long shootout that unfolded yesterday afternoon in Jersey City, New Jersey. 美国新泽西州泽西昨天发生枪击事件，目前已有至少6人遇难，包括一名警察重办不治。警方正在追捕一名潜逃的嫌犯。广告之后马上回来。Don't change that channel. The public ball on CNTV, 菲中新闻台。This portion is brought to you by 有利东方旅游有限公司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JQ International Construction Incorporated 吉桥国际建筑有限公司高层大厦建筑公司重合同守信用。
欢迎继续收看菲中新闻台 CNTV， 我是 Candice Dan 陈继云。接下来我们镜头转向国际方面。Six people, including a police officer and two suspected gunmen, were killed in an hours-long shootout that unfolded yesterday afternoon in Jersey City, New Jersey. 美国新泽西州泽西昨天发生枪击事件，目前已有至少六人遇难，包括一名警察重弹不治。警方正在追捕一名潜逃的嫌犯。美国媒体报道，这起枪击事件周二十日中午于当地一家犹太超市发生。泽西市长富洛普在同日的一场新闻发布会上说，有两名警察中弹受伤，其中一名是致命伤，在医院不治身亡。他说，另外两名警官和一名平民受伤。据报道，五人在店内中弹身亡，其中包括两名枪手和三名平民，另外还有三名警察受伤，但情况目前稳定。当局表示，枪击案很可能是因毒品交易冲突，与恐袭无关。据悉，毒品交易出现差池后，至少两名嫌疑人逃到附近的一家犹太超市，并在那里续合抵达现场的当局人员和其他人员交火。数百名警官、特警队以及酒烟火器和炸药局人员以及联邦调查局警员赶到现场进行调查。CNTV 综合报道。The International Court of Justice in The Hague has begun a three-day hearing against accusations of genocide in Myanmar towards the Rohingya Muslims in 2017. 位于海牙的国际法院星期二12月10日开始举行为期三天的历史性听证会，调查缅甸军方2017年因残酷镇压罗信亚穆斯林而受到的种族灭绝的指控。据报道，西非小国冈比亚上个月代表由57个成员国组成的伊斯兰合作组织向海牙的国际法院提出这起诉讼。冈比亚指责缅甸违反了1948年的防止及惩治灭绝种族罪公约。2017年8月，为了逃避缅甸军方针对罗兴亚激进分子在诺开邦西部对安全哨所攻击所发动的焦土运动，超过70万罗兴亚人跨过边境逃入孟加拉国。联合国的调查根据对幸存者的采访得出结论，认定实施这些运动带有种族灭绝的意图。这些幸存者列举了各种屠杀、法外杀戮、团伙强暴以及焚烧整个村庄等罪行。冈比亚司法部长潘贝杜在开场陈述中敦促法庭说，冈比亚所要求的就是告诉缅甸停止滥杀无辜以及这些野蛮的行径。缅甸领导人昂山素季将以外交部长的身份在国际法庭为缅甸辩护，预计昂山素季将重申缅甸政府的说法，缅甸军方攻击的目标是罗兴亚激进分子。昂山素季将于星期三在法庭发表演说。CNTV 综合报道。A Chilean Air Force plane with 38 people aboard that went missing Monday night on its way to Antarctica is presumed to have crashed, said the Air Force on Tuesday. 智利一家洛克希德 C-130 大力神号运输机日前在飞往南极的途中失踪，机上载有17名机组人员和21名乘客。据智利空军方面公布的消息说，该架军用飞机于当地时间星期一下午在巴塔哥尼亚地区南部的彭塔阿雷纳斯市起飞，不到两小时后飞机与地面联系中断。飞机的目的是智利开设的南极科学考察站埃德华多·弗雷·蒙塔尔瓦总统基地，预计于周一晚上19:17降落。智利军方一位发言人说，当地时间0:40，格林维治时间4:40左右，飞机燃料应该耗尽，因此智利空军宣布飞机失事。智利总统皮涅拉在推特上说，他与国防部长和内政部长正在空军总部一起查看情况的进展。智利空军已经派出三架飞机前去寻找失踪的四引擎 C-130 运输机，
另有四架飞机于周二凌晨做好了随时起飞参加搜寻的准备。此外，还有四艘船只已经出发前往南美最南端和南极最北端之间的德雷克海峡搜寻失事飞机。该飞机在飞越德雷克海峡上空时无线电联络中断。智利空军方面表示，失事飞机飞行期间天气状况一直很好，搭乘该飞机的乘客是前往智利南极基地进行浮动管理维修的修理工。据 Bilbil 广播电台报道，机上还有三名军官，包括一名将军。智利的爱德华多·弗雷·蒙塔尔瓦总统基地2014年落成，位于南设得兰群岛南部的乔治王岛，可容纳150人。夏季该基地也接待游客。 CNTV 综合报道。下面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天气。 Gurian Valley Cordillera Administrative Region Provinces of Aurora and Quezon will have cloudy skies with light rains. Visayas and Mindanao will experience partly cloudy to cloudy skies with isolated rain showers. Meanwhile, Metro Manila and the rest of the country will have partly cloudy to cloudy skies with isolated rain light rains. 大明区今天的温度是23到31度，宜尧市13到24度，苏雾市25到32度，达沃市25到34度。 And that is your latest weather forecast. 我是 Candice Dan 陈静瑜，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广告之后还有华沙新闻，请不要转台。 Magbabalik Wong CNTV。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欢迎您继续收看菲中新闻台，我是 Candice Dan 陈静瑜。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华视新闻。The Table Tennis Association for National Development held its 10th Officers Induction Ceremony last December 1 at the Oriental Palace Seafood Restaurant. 12月1日，非华乒乓联合会假作计算式华园酒家举行第十届职员第六届青年组就职典礼。体总理事长陈秀仁为新届职员监誓，见证印信移交并训会。永远荣誉会长陈祝远应邀任主讲人，会长李平洲为青年组监誓。大会主席王建造理事长首先致辞，他说，回顾我担任第九届理事长以来，在全体理事及会员的大力支持下，在各位前辈的关怀和指导下，我们同舟共济，与时俱进，团结协助，开创新局面。我们举办了许多大型的乒乓球比赛，获得了许多奖杯和奖牌，也获得了不同地区乒乓球界的友谊和技术。新届理事长李德泰在致辞时表示，十多年来的成绩，我们虽然自豪且珍惜来之不易的成果，同时我们必须更加努力奋斗，更加团结关爱，为推动乒乓球事业，使本国乒乓球成绩达到新的里程碑。还望各位会员及元老们能倾力扶助与关爱，同心协力，共同为本会发扬光大，为推动本国的乒乓球事业做出不懈努力。非华各界副主席柯志超、世界日报总主笔侯培水应邀出席观礼，并先后致辞祝贺。名誉理事长陈辉煌介绍主讲人，执行副理事长施良友致谢词，秘书长林海丽、林文成担任司仪，并介绍主宾席贵宾。仪式之后进行了余兴节目表演、向杰出球员颁奖、聚餐以及抽奖等活动。 CNTV 综合报道。
The Philippine Chinese Press Club and the Philippine Media Workers Association jointly held their new officers' induction ceremony last December 7 at the Royal Sharks Fin Seafood Restaurant. 菲律宾华文记者会2020年度职员就职典礼，非华传媒工作者联谊会首届成立就职典礼于12月7日中午假座豪门海鲜大酒楼举行。非华商联总会理事长林一庆博士为记者会支援监视并讯会，非华各界联合会副主席蔡永宁为传媒工作者联谊会支援监视并讯会，非华工商总会理事长黄拔来担任大会主讲人，现非环境部副部长、原非记者会会长吴世杰、国调局 PIO 首席长官 Nick Suarez 等嘉宾先后致辞祝贺。大会主席名誉会长王立明致欢迎词，他说本会在历届会长领导以及同仁的配合下，在拓展会务、服务华社、谋取会员福利等方面做出了不懈努力。随着现代传媒的不断发展和进步，经多位媒体从业人员磋商讨论，成立了由志同道合传媒个体人员组成的非华传媒工作者联谊会，希望本会在未来的发展中发挥出正能量作用，不忘初心，牢记使命，为社会做出应有的贡献，也希望继续得到非华社会一如既往的支持。记者会连任会长黄学明致辞时说，本人个人能力有限，希望在全体理事通力合作和互相配合下，会务得以更上一层楼，更进一步为华社服务。本会自成立以来，在历任会长领导下，会务发展迅速，在促进会员的联系和提升会员福祉方面不遗余力，并向华社大众提供精神食粮，就社会实际情况如实报道，也为华社大众提供正能量，尽我们所能对社会提供微薄贡献。传媒工作者联谊会创会会长洪金明发表就职演会时说，媒体从业员是一个十分辛苦的行业，我期望大家能同心协力，共同推动会务的发展，为媒体从业员谋福利。我们也将借助这个平台加强和主流媒体的联系，真实报道重要新闻，特别是和华社华人有关的事件，为非华社会的安定团结，为非华两族人民的友好相处、友谊天长做出我们应有的贡献。仪式之后进行了余兴节目表演、聚餐以及抽奖等活动。大会司仪由石秀担任， Cntv 综合报道。以上是 Cntv 新闻的全部内容。You can also catch today's newscast on our Facebook page, YouTube channel, and our website at www.chinesenewstv.com. 你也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 CNTV Philippines. 感谢您今天的收看，我是 Candice Dan 陈静怡。Goodbye and see you again tomorrow. This program wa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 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各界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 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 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菲律宾南安同乡总会 Philippine Lam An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 旅菲各校友会联合会 Overseas Chinese Alumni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and 菲律宾校友联总商会 Philippine 校友联 Chamber of Commerce